Hello，我们来看银龙湾小户型啊。这小屋是房主自己住的，没出租过。这配置绝了，这大冰箱3开门呢，然后这个小柜子、茶几、沙发、床，然后厨房有做隔断，不怕油烟跑过来。然后这边有衣柜，这有电脑桌，哎，这不错。然后这个下边呢，下边走车就很少啊。就这块有停车位，在平时不会有车来来回回嗡嗡的。衣柜在这里，这个小房子就是干净，真的很干净。电磁炉、油烟机、橱柜儿，然后卫生间也挺大的，然后带这个全自动的洗衣机，它的热水器60升的，好大呀！小房真不错啊，这个房子挺。